哎呦，我这肚子呀是胀几天了，这大便也拉不出来，哎呦，太难受。我按一下。哎呦，这里很痛。啊，这边疼。这里痛吗？这还好，这也还行。这里呢？哎呦，啊，这也有点疼。你们是从大医院来的医生，我这病，我是不是吃点药它就能好啊？目前考虑是肠梗阻，也不排除有坏死的可能。如果有肠坏死的话，就会危及到生命，需要马上做手术。你得跟我到和平方舟上做进一步的检查。那太好了，你上了船把手术做了，你病就好了，都不用往城里折腾了。你犹豫啥呢？谢谢医生，谢谢医生，我先去弄个车啊。谢谢总。一定记住不要熬夜，然后就是他痒的时候不要拿手机碰。好，可以啊，谢谢。下面那个大夫，咱能不能就是回头检查完了要手术的时候需要我再过来？我实在是不好纵情这样一个领导。你不用跟我解释。阿姨，小伙子会照顾好你，给别人做一下东西。注意电波。师傅，你走。谢谢大夫，辛苦了。还有志玲，还有杨丹，还有双木林。啊，双木林，然后今年还有70岁。姐，你觉不觉得陆阳医生今天有点奇怪啊？晚上睡觉。比较，他一见着患者就卯足劲儿。不对，我知道他是一个积极的人，就是他今天这个状态感觉像是跟自己较劲。我觉得这姑娘心里是不是有事儿？咱们再多观察观察。好。来了。师公好，你叫我什么？沈老师。沈老师，我来看你了。学生来了。哦，叶童来了，你还在备课？哎。哎，师公，那照片上沈老师可真年轻。沈老师那是28岁，可漂亮了。我们的结婚照。结婚证上照片吧？有眼力劲儿吗？啊，这都能看出来。可是别人家里都挂的是婚纱、西服啊，各种凹造型的。沈老师，你那时候实际上也准备了白纱裙是吧？但是我当时光荣的有任务呀，出海了，所以没拍成。那这不成沈老师的遗憾了？沈老师，遗憾吗？哎呀，行了行了，跟小孩子说这些干什么呀？赶紧做饭去吧，我都饿了。是，赶紧的。留下来吃饭啊。好，先吃点水果。别客气啊。好，谢谢。叶童，谢谢你过来陪沈老师啊。你想给沈老师长点事做，我也学到知识，这算一举两得啊。你们青春期的孩子都这么聪明吗？是我聪明。哦。哎，对了，沈老师什么时候能回学校啊？下学期吧。那我周末带几个同学过来看看沈老师。这个周末不行，我们家有活动。懂了，那一定是谁的生日或者纪念日之类的。沈老师遗憾的事儿，我总得想办法弥补回来吧。师公，你知道网上管你这样的叫什么吗？网上？叫什么？宠妻狂魔。哎，你这个年纪要好好上学啊，少上网啊，有些词儿就别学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你爸很严肃吧？有些时候别跟你爸对着干啊。杜航，你来一下。哎，好。杜航，你干嘛呢？
哦，来了，来了。宋阿姨，你怎么了？我好冷啊！能不能把这个给我取了？这不能取啊，这是营养针，我给你调慢一点啊。小护士，我这手术麻烦吗？不麻烦，现在技术都很成熟，这是小手术，不用担心啊。你别紧张啊。苏阿姨，这个镇定剂是睡前吃的啊，能帮你睡个好觉。小护士，我这个手术要做多长时间呢？宋阿姨，您别多想了，你就负责睡个好觉，其他的就交给我们行了啊。这怎么哭了呢？不哭不哭，姐，明天我们都陪着你啊。哎，放心好了啊，不哭。没事，我就是有点难受，好哭。怎么了？还有点紧张。宋阿姨，哎呦，宋阿姨不哭啊，咱们不紧张，咱们得坚强。咱们明天就可以做手术了，多好呀！不哭啊。这个呀，就是一个常规手术，咱做完就没事儿了啊。你相信我不？有你我就放心了。那相信我，咱把药吃了，好吗？我就听你的啊。哎，我去给你倒杯水啊，咱们不哭，一会儿我陪你聊天啊。咱们明天手术啊，得进水，所以只能喝一点点，一小口，好不好？啊。好。给您吹一吹。你真好，谢谢你。您就把我当成自己孩子。这怎么又哭了呢，阿姨？不哭啊，咱乖乖吃药才能不让你儿子操心，是不是？来，咱把药吃了。哎，扶你起来，先吃药。好嘞，真听话，谢谢你啊。哎，您等我拿个椅子过来，跟你慢慢讲，好不好？我陪你啊。阿姨呀，您别紧张啊。我先跟您说说，您为什么会得这个病呢？是因为您之前做手术，导致您肠子有些粘连了。这个肠子呀，它是软的，但是它两根粘到一起之后呢，它就动不了了。您现在所有反应的症状，都是因为两根肠子粘连到一起了，这就是肠梗阻。我要做什么呢？就是把这两根肠子给它松解开，其实就是一个松解术，特别简单。你看有一些人复杂的，一检查之后发现这个肠子上面还有坏死部分，像你这个就特别简单了，只要这么一分开，一个松解术就好了，啊。
又失眠了，这几天都没怎么好好睡觉，明早还有手术呢。知道了，江姐，把你吵醒了，你赶紧睡吧。哎呀，我倒没事儿，你赶紧睡吧，别听这个了啊。不是不是。您呢，这是个慢性病，别着急啊。都检查完了吗？都检查过了。啊，带到贺医生那儿看看。好。手术几点开始？9点。让陆阳早点准备。护士长，还有事儿？院长，陆阳这几天都没怎么好好睡觉，我觉得还是让他休息一下吧。先等一下。宋阿姨，陆医生身体不适，这台手术换我做您的主刀医生。我是许白，您的病历我都看过了，我们都已经准备好了。啊，这怎么临时还换医生啊？宋阿姨，您不用担心，许白医生可是我们医疗组的组长啊，放心吧，不会有事儿的。啊，准备好了。好吧。宋阿姨对我不够信任。你别多想，临时换医生，患者肯定会有想法的。一会儿我们多劝劝他就好了。也正常。阿姨别紧张啊，我再次跟您确认一下，您叫什么？我叫宋俊慧，身高呢？身高好像是1.63米。行，体重？体重是62公斤吧。行，好。开始吧。开始诱导。哎，你别紧张啊，给您吸点氧，一会儿就睡着了啊！不，等一下，我不用这个，我喘不过气儿。您放松，您放松。阿姨，怎么了？我喘不过气儿，我。你听我说，不给您麻醉，我没法做他的手术。这是一个非常常规的手术，放心啊。麻醉？对。不行，我不要麻醉，我不做手术，不要麻醉，我改主意了，我不做手术了，我怕我下不了手术台，我还没见到我儿子呢，我不做了，不做了。你冷静一点，宋阿姨。不是，我不做了，我真的不做了，快放我下去，放我下去，我不做了，快放我下去吧，不做了，我真的。阿姨，这样不做了，先给您送回病房，放心啊。快送我回去，快放我下去，我要下去，快。行，冷静，不麻醉了，给您送回病房啊。好，你说吧，怎么办？能不说话？你工作拼命，这我都知道，但是你现在这是什么？你这是玩命，一夜一夜不睡，你把自己熬成干啊！手术台能让你上吗？病人交给你放心吗？啊？
我这不是批评你，我是在帮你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。你说怎么办？你这失眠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压力大了就会失眠。怎么解决的？以前听音乐能缓解，那你现在接着听歌啊？不管用。为什么？ MP3 里的音乐是古雨封录的。你不傻吗？你听听别人的歌啊，你比如，不行我给你录，行不行？老师，不管我的私人问题有没有影响到我自己，但是我都没有影响到工作，对吧？嗯。你以前跟我们说过，任何病都能找到解决的办法，只有心病最难治。我是失恋了，我心情不好，但我也是人，我需要时间。我现在正在自我调整，您不能不让我做手术。最后起码你是调整好了，我才能让你做手术。你什么时候能调整好？不行，我给你放个长假。不需要，我想尽快工作，我已经找到解决问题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解决了。报告，进来。哎，你不在手术室吗？老师，患者因为换了主刀医生，拒绝手术，我给他推回病房了。我去解决。那我出去了。宋阿姨，您放松点，别紧张。这不儿子也在这儿，你们两个好好聊聊啊。哎，不是咋了？又不都进手术室了吗？咋了？又闹着要出来？他们临时换了一个男医生，我都没见过面，他就要给我开刀，我怕我下不了手术台。胡说八道什么呢？呸！不是，人家医生说了，这不是什么大手术，你要相信医生，你别自己吓唬自己。再说这船是要开走的，你说你不做手术被人赶下船了，怎么弄？床位都挺紧张的。你说你拖着有什么意义呢？你拖着小病都拖成大病了，你拖着又好不了，难不难受你自己不知道吗？几天没吃饭了？你说你要怎么说？就把这手术做了，踏踏实实多好。你别在这儿吼我行？我不是吼你。哎呀，注意点你的态度。我难受死了，你还说我呢？哎呀，宋阿姨，孩子也是为了你好，有点着急，别往心里去啊。没事啊，陆医生。江姐，我想跟宋阿姨单独聊聊。好，你们聊，跟我出去一下。你说刚才病房里那么多人，那么大声嚷嚷，再怎么说他也是你妈。哎，我说你别看手机了，赶时间啊你。我就请了半天假，这马上到中午了，我再不回去就可以彻底不用请假了。我说你这当儿子也太不懂事了吧？工作比亲妈还重要啊！宋阿姨不是我妈，她儿子在国外呢，她是我房东。他儿子今年春节就没回来。宋阿姨想他儿子从来都不说，我这回生病了都跟我特意嘱咐，千万别告诉他儿子。每天呀就对着他那个儿子送他那地图就看，还让我帮他查当地的天气预报。你说他得多想他儿子呀？你说这么大岁数了，这真在屋里出点什么事怎么弄啊？都不容易，能帮一把帮一把呗。实在不好意思，我们错怪你了。嗨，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还是你们崇高，那免费医疗治病救人多好！我就是当时没学医，我要是学医，我跟你一样，我也救死扶伤。不过还是真得感谢你们这个方舟，要是真出船去市里面带阿姨看病，我这工作就彻底丢了。对不起，宋阿姨，是我个人的原因，耽误了您今天的手术，让您在手术台上没有看到我，让您害怕了。
对不起。姑娘，跟你们谁做手术那没有关系，是我自己害怕了，我紧张，我怕我下不了手术台。你知道吗？我可1年多没见着我儿子了。那刚才那位，他不是，他是租我房子的。那您都生病了，怎么不把自己儿子给叫回来呢？唉，他也想照顾我，可他照顾不了。我儿子，他出国援建了，他是修铁路的。唉，这都走了1年多了，平时他也总是就给我打个电话，还报喜不报忧。其实他在那边挺累的，我都知道。宋阿姨，援建是光荣的任务。您是位伟大的母亲，这么支持儿子。唉，我呀，开始我也想不通，真的，我也舍不得。有一天呢，他回家跟我说，他说妈，我要出国去援建。我一看，哎呦，这地方啊，离咱们中国真的是老远老远了。哎呀，我也舍不得呀。可是他说，妈，他说别家的孩子人家都能去，我为什么不能去呢？我一想也是，你说人家的母亲这都能牺牲，我也总不能把我儿子拴在身边是吧？哎，他大了，人家有人家的事业，所以啊，我后来一想，得支持。哎，既然你支持了，那就支持到底吧，是吧？所以，这千万不能告诉他啊，千万不能告诉他啊。放心吧，宋阿姨，我打心眼里的心疼你。宋阿姨，我特别能够明白，想支持一个人去援建有多么的不容易。他在外面辛苦，家人还要跟着牺牲。只有真的理解了，才能心甘情愿地支持他。宋阿姨，您现在啊，就是要把手术给做了，就是对您儿子最大的支持。您身体好，才是他最大的福气。让他在国外不要影响工作。好，我听你的。宋阿姨，许医生是我师兄，他经验技术都比我强，您就放心让他给您做手术，行吗？有你这句话我就放心了。以后啊，您遇到什么问题不想联系儿子，您就给我打电话。如果手机找不到我，您就打这个座机，能直接联系到海军712医院，您就说是和平方舟的医护人员给您留的电话。陆医生，你真是个好人，谢谢你。宋阿姨，放心吧，睡一下就好了，我们都陪着您呢啊。您放松啊，一会儿就好了啊。先吸点氧，一会儿你就睡着了。你好，怎么这么着急？您的衣服还没包好。不用掏蛋了，好，谢谢你。好，慢走。
床了。哎，小严，哎，谢谢你们的配合。哎呦哎呦，得感谢二位首长和官兵同志们啊！那你们先忙。哎，好，哎，行，哎，手术怎么样了？顺利。陆阳医生呢？今天不让他下船，强制他休息。这为什么呀？他现在就是应该忙起来，要不然会胡思乱想的。他要是下来，我这心生可不宁了。哈哈，就是个失恋嘛。痛痛快快哭一场，要不他老是陪他哭，跟自己较劲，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嗨，哎，影响工作。哎呀，孙大哥，咱们不是没年轻过对吧？感情的事情嘛，哎，是，陆阳呢是个军人，可是咱们不能不让他难过，对吧？我觉得这事情咱们都不方便说，还是让咱们护士长。护士长，对。让护士长多跟他沟通吧。院里电话。喂。对。沈墨怎么了？我知道。高烧不退，怀疑是颅内感染。哎呀，姑娘，真是太谢谢你们了！你看，不仅给我治好了病，还把我照顾得这么好，真是。哎呀，我这个人呐，我又不怎么看新闻，我都不知道咱们国家居然还有这么好的海上医院。我这辈子做梦也没想到，我居然在海上做手术。孙阿姨啊，这个是我们的炊事员专门为您熬的砂锅粥，您尝尝，还吃得惯吗？谢谢谢谢。哎呀，闻着就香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再观察一下，没什么问题的话，就可以让您儿子，不是，让那个小伙子接您出院了。哎呀，你们都是我的恩人。您别这么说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哎，姑娘，你们在海上要待多长时间呢？那得看任务了，短的10来天，长的要半年。半年呐？哟，真太不容易了，真是。哎，下回你们要来，一定要告诉我，我请你们上我家做客去，给你们做好吃的啊。那太谢谢了，宋阿姨，咱们宴没定，一会儿您好好休息，吃完放这儿就行了，我一会儿来收。好，行。哎，记着啊，来了一定要告诉我啊。一定。真好，会长。兰兰，看见陆医生了吗？他今天好像没来院区。你忙吧。护士长，小张，看见陆医生了吗？没有啊。忙你的。护士长，护士长。连赢3局了啊！还有谁？击剑组，来，我不要你了，击剑组，来，没练过，我都比他3了，已经没体力了，来，上，上，加油！我跟你比。啊？这不男生欺负女生吗？王明，你来，预备，开始！
加油啊！加油！看什么？你看，对，你看什么？穿新城。加油！加油，坚持住！加油！你别乱看，加油！稳住了。好好，很轻松啊，很轻松啊，真是。王明，你看什么呢？别放水啊！我就抖起来了，屁股起来，屁股稳住，王明。对，腿并上，别放水啊！王明，加油！王明，加油！不能输啊！撑住，撑住，撑住！要跌下去啊！顶住啊！王明，王明，顶住啊！别，坚持，坚持住，稳住，王明，稳住，坚持住啊！坚持住啊！住，住啊！别，坚持！哎呀，忘了我！哎呀，陆医生厉害呀！陆医生真厉害！加油，陆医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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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加油！你们好。是不是生我气了？怪我跟院长多嘴了啊？不怪你，是我自己的问题。你有情绪就发泄出来，能让自己痛快点。我怎么发泄？别人失恋了，可以去喝酒，耍酒疯，找闺蜜，一起撕渣男。顾宇峰算渣男？他是为了我好，才跟我分的手。我连他一点毛病都挑不出来，我能怎么办？知道你委屈了，他走得那么突然，让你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。我觉得吧，他就是不想跟我好。可能他只是宁愿你恨他，毕竟失恋再痛苦，过一阵子也就好了。可如果让你等他，那可要苦好几年了。江姐，知道吗？以前咱们出海，我总是第一个报名，不管是半年还是3个月，我都从来没有考虑过他的感受。我也觉得他一定会支持我的。这次他突然一走，我才缓过神来。我以前怎么那么自私呢？我凭什么要求我们俩的感情要为我的理想让步呢？只是现在，我已经找不到当初在海上的那股兴奋劲儿了。我很害怕，我很害怕这是我最后一次出海。生活哪有一帆风顺的？你现在的犹豫和摇摆都很正常。我刚离婚那会儿，跟你现在想法一样，觉得自己没有经营好家庭，没有照顾好儿子，让他在一个单亲家庭里长大，还没有更多的时间去陪他。出海的时候，
每天晚上只要一躺在床上，就开始想儿子，想他今天过得怎么样啊，吃的好不好，睡得好不好。当时我就对自己说，我不能再出海了。但你知道后来我儿子怎么跟我说吗？他说：“妈妈，你就是我心目中的英雄，你穿军装可帅了。等我长大了也要当海军，也要出海。”你知道我一下子又找到了支撑我的动力。要说出海没有牺牲那是假的，但是我觉得我的牺牲是值得的。陆阳，你也能重新找到支撑你的动力。既然我们还在船上，那就先站好最后一班岗吧。张渡航的爱人怀疑颅内感染，已经入院了。一会儿院长回来，你记得去找他一下。好。